这么强大的动力，
和海洋高速行驶，船的平均时速接近25.3节，相当于陆上47公里。长安轮每天可航行600多海里，但拥有这样的速度，必须付出很多的燃油。因此，在设计的时候，采用了很多环保的装置和设备，所以不会污染到海洋，连废水也是经过特别的处理。 就是所谓的环保船。长安轮拥有直径8.5公尺、重达75吨镍铜合金的大型螺旋桨推进器。 所以能够保持高速前进，每分钟会转动96.5圈，其产生的推力可让船以25节以上的时速前进。螺旋桨推进器的后方有一个深入海面下将近12公尺的巨舵，大小相当于一辆大型巴士。目前海上状况良好，货柜轮正朝高雄直线前进，船预计在上午8点入港。 海面上船舶数量突然增加，这表示长安轮已接近港口。对船长而言，入港时的压力最大，他必须要能够随机应变。船长小心着船缓缓前进，拖船在巨无霸的船尾，引水人有技巧地转动长安轮，将船调转到适当位置后，就要精确地将船停入船席。 长安轮长度为300公尺，它的船席空间只比它大数公尺。虽然他们每年要进行这张作业好几百次，所有人员仍然极为谨慎地进行每项程序。 船长和引水人再次圆满达成任务。长安轮一停妥，后续作业马上展开。货柜车已排成一列，准备要上下货。高雄港因地处环境佳，是一天燃料港，可停泊汁水极深的超级货柜巨轮。 每年超过1000万只以上的货柜在高雄港转运，货柜船停靠的每一分钟都很宝贵。同一时间，5部桥式起重机正快速调动长安轮上的货柜。长安轮本次于高雄港卸货4236 Q， 装货 958 Q。 船长希望这一项作业能在30小时之内完成。货柜规划控制人员的装船计划在此时受到考验。他必须预先规划好每个步骤，而且为每只货柜分配一个位置，在下一个港口卸货的货柜必须堆放在最上面，要送去最远的货柜就要摆在舱底。 另一个重点是上货时必须保持船身的平衡，如果有一侧重量过重，船就有可能会倾一边。船夫在这整个靠港的过程中，必须密切注意长安轮装卸货柜的状况。它的电脑会监控船上重量的分配，也可以用来预先校正不平衡的重量分布。船底有压载舱的设计。 长安轮可以借由调配这些压载舱内的数千吨海水来保持船身的平衡。长安轮每个船员在靠港时进行各自的工作。 大管轮趁主机停车期间，去检查主机 SIP 系统及传动连接器是否松动。
现在正在吊装的是冷冻货柜，这些冷冻货柜里面是需要保持低温的货物，在整个运送过程中温度要保持在-18°C，冷冻货柜上的插头要能够迅速插在船上的插座上，才能恢复货柜的冷冻能力。在开船前，长安轮也必须进行后勤补给，例如水和食物、油料及维修材料等等补给。船长在驾驶室内审核规划接下来的航程，资深船副负责规划航线，他利用电子海图进行初步规划，然后再将资料输入电脑，先进的软体会把他的资料连接卫星导航系统和雷达，所以驾驶台上的船长不但要能规划好航程，还要能够预知海上的交通状况。现在所有货柜都已经上船，而且固定好，准备前往下一个目的地。和入港时一样，陈船长与刘林港一同指挥。刘林港，引水人，凭着他的经验，把巨轮从港边拖引出来，引导他朝向正确方向。安全地展开航程，长安轮航向下一个目的地。在这段航行时间内，船员要进行定期维护作业，大管在执行检查作业，大多数船舶作业系统都需要电力，二管负责维持发电机的顺利运转，少了电力，长安轮只能在海上随波逐流。冷冻货柜也需要电力，大管每天要检查所有冷冻货柜的温度两次，食物对船上的人员也非常重要，船上存放了大量的各种食物。这边是我们船上储存伙食的地方，分为五鱼间、蔬菜间还有肉间。那到这船上，我们就所有把我的地方把整理得非常干净，比如像蔬菜间，像这摆得非常整齐。这里是我们船上的厨房，就是准备三餐的地方。那天那位是我们的厨师，他是负责准备我们三餐的饭，他是非常好的厨师，煮的东西非常多，船上所有朋友也蛮喜欢他的。大家有机会怎么在同一艘船上，坐在一起吃饭，感受到我们是一个紧密的团队，所以一定要能相互合作，不分彼此。长安轮一年会航行20多万公里，大约相当于环绕地球五圈。未来这趟航程对长安轮来说算是漫长的。船长和二副在驾驶台内规划好了接下来要横渡太平洋的漫长旅程。再回头看一下高雄港的作业情况，这是全世界最忙碌的港口之一，即使是凌晨2点也跟其他的时候一样忙碌，而且是24小时全面无休。